女孩的身体控制力和表现力好好啊！是演员吗？那是舞蹈生，只有舞蹈生才能把身体表现力和情感链接做到极致。你看刘浩存、刘诗诗、章子怡等，那都是舞蹈生。那你是舞蹈生，有认识明星吗？加油见见啊！那谁没有啊？你这吹牛。这是不是大明星？白客老师，天哪，你带哪来了？这是大风沙电影首映的现场啊！这个电影5月1号首映，今天电影的主角白客老师、郎丽萍老师还有导演都亲自来到了现场。据说这部电影的品质很好，网上网友们也都非常期待。所以今天带你来看看呀，见见世面啊！这部电影是喜剧吗？是。狼牙要乱，留下来的人怎么说呢？危险。